舅舅，建勇，你怎么来了？这么晚了，有事儿啊？也没什么事儿，就是想来看看你。哦，我刚才去你们家了，他们说您还没回来，我就想来这儿碰碰运气。果真您在。这几天啊，虎记的事儿比较多，我回去的都晚。 你来的正好，我今天啊算了一笔账，如果一切顺利的话，那120万的贷款半年之类我就能还上了，还麻烦你转告一声之下。我来就是为了这事儿。董经理让我转告你，说不用把贷款的事儿放在心上，如果虎记有什么困难，您说话，恒通银行愿意继续为虎记放贷。谢谢。不过这些日子啊，给你们添了不少麻烦了。 不用了，舅舅。说吧。临出门的时候，我爸特地让我转告你，他希望您多保重，要当心。 替我谢谢你爸爸，你也替我带句话，我一定会多保重的。我有好好活着，而且我还在养足精神。我跟他还没斗完呢。大外甥，你爸爸这个担心就多余了吧？让我们家少爷小心点。那拿我当什么了？我这可是真家伙，不是吓唬人的，啊！ 我每天接少爷上班，送少爷回家，上海滩谁要是想动我们家少爷一根汗毛，得先把我李本德摆平了，知道吗？正好，你啊，也替我给你爸捎个话，别以为我们家少爷投了他的票，他就能在那儿充好人，把我们家少爷害成什么样了？该当心的人是他。李二，少爷，我多嘴啊，可我说的是实话呀。 我这100多条枪不是吃素的，我倒要看看这上海滩谁敢动我们家少爷。行了，行了，行了。建勇，慢走。董老板，慢走。 什么地方？哎，您说的，还没看出来。跟了我几十年了，
真不希望是你啊。我也不希望，可如果您不死，我就得死。那你打算让我怎么死啊？您忘了当年了，老爷怎么死您就怎么死。不疼，还能留个全尸。把它装进麻袋，扔到黄浦江里去。少爷，要是您命好的话，明天也许就能飘回老家。周老板，听说你们宁波商会要办国货公司，对，正在筹备。啊，我是湖北的郑大万。您就是制壶制锅的双料大王郑大万，郑老板啊，久仰。不敢当，不敢当。这是江西的胡茂才，这是苏州的赵恒毅和无锡的崔思亮。幸会，幸会，幸会，谢谢，谢谢。诸位都是上海商界的翘楚啊，来，请坐。好。周老板，那我就开门见山了。我们几位呢是上海各地商会派来的代表，是向你周老板来请战来了。我们虽然不是宁波商会的成员，但是我们生产出来的东西是地地道道的中国货。只要您同意，我们愿意按照您们的规矩把我们的产品拿到你们国货公司去卖。这中国人造中国货，中国人买中国货，听这两句话我就舒坦。哦，我明白了，多谢诸位看得起我。不瞒你说，你们不来找我，我还要去找你们。我说嘛，阿良就是个爽快人。谢谢谢谢谢谢阿良。马上给各位老板登记注册，你记着啊，再多留出一些柜台来。凡是愿意进驻国货公司的，不管他是哪儿的商人，只要他是中国人，一律接纳。知道了，哥。今天早上，打捞队通知警察局去认领尸体。我亲自去了江边。董之恒老板溺水身亡了。我去的时候，他身上就盖着一块破芦席。一代枭雄啊，就这么不明不白的走了。大家都知道，少爷与我情同手足，对李某恩重如山，所以请大家放心，
这件事情于公于私我都会追查到底，直至水落石出。我知道大家听到这个消息一定会很悲痛，但是我希望大家化悲痛为力量，虎记洋行董之恒老板在上海创下的基业，无论发生什么事情我们都不能让它垮掉。虎记值此危难关头，我李某人责无旁贷，理应挑起这副重担。所以从今天开始，虎记所有的大小事宜李某将一一过问，一应债权债务由我李某一人来承担。也就是说从即刻起，我李本德就是大家的老板了。我提议为虎记洋行的创始人董之恒先生默哀一分钟。这么长时间了，大家伙心里都憋着一口窝囊气，可是你说单打独斗吧，又显得势力有些单薄。这下好啊，国货公司开张，这可不是简单的买卖。哎，哥，你看这标题多响亮啊！中国商人举起爱国大旗，公开向日本人宣战。哥，你信不信？只要咱们国货公司一开张，绝对是万人抢购。我提醒你，韩展。咱们开了国货公司就有义务保证在那儿经商的人的安全，不到万不得已不要去招惹日本人，他们现在找茬还来不及，明白我的意思？爸，爸，爸，不是跟你说过吗，在公司里要稳重，你们大呼小叫的干什么？出事了，叫你慢慢说，怎么了？我舅舅董之恒死了。虎记的伙计跑到银行给他报的信儿，说他失踪了十多天，今天早上他的尸体从黄浦江里被人捞上来了。之恒死了。几十年我自认为做人是有原则的，对就是对，错就是错，好人就是好人，混蛋他就是混蛋，只要是我认为对的我就要一条道走到黑，从来不后悔。现在我怎么糊涂了？好人和坏人到底应该怎么区分？对和错的标准，真的那么分不清吗？当年保卫思明公所那件事，
我还记得董志恒，他也掏了几万两银子。这说明他心里还是装着家乡风，他骨子里还是向着中国。如果那个时候我伸出手拉他一把，就不是现在这个样子。我跟他斗了几十年了，我现在怎么突然觉得我对不起他？那天我跑出去，我叫了他一声哥，他当时脸上的表情特别复杂，但是我能看出他是发自内心的高兴。他还答应我带我回老家去坟上看爹。都知这个在别人眼里恶贯满盈、坏事做绝的人，怎么到最后就连良心发现了？那天他站在台上给你投票，我看着他，我也不知道为什么，脑子里全部是他小时候的样子。他带着我跟妹妹在院子里玩，每次闯祸的都是我，可无论我闯了什么祸，他都能站出来保护我。那才是我的哥哥董志和。不要喝啊！现在喝多了吗？能啊！喝多了吧？喝，别喝，别喝，快点！真的，再喝我还好，还能喝什么？喝，别喝！哎呀，哥，嘿，你们干什么？哎，太君，喝多了，喝多了，是啊，是啊，我的客人喝多了，滚开！这里不准停留！哎，太君，真喝多了，真喝多了，滚不动了。太君，走不了，再不走就开枪了！哎，太君要开枪了，要开枪了，快走吧，咱们走不了。哎，咱们沿路。哎，太君，全上海都传开了。就在昨天晚上，日新株式会社大门口，两个日本兵被杀了。
据说每个人身上中了三斧子，一斧子在脑门，一斧子在喉咙，一斧子在心脏，全是要害。知道谁杀的吗？啊，知道吗？上海抗日义勇队啊。华妃。哟，楚六叔，回家去。李日烈，楚六叔，你们这些当大人的就会教训人，胆小怕事儿，你怕我怕大家怕，所以日本兵拿着几杆子破枪就以为能征服全中国了，我就不信了，他们不是肉长的，能刀枪不入？多杀几个给他们长点教训，起码小日本没那么张狂。当学生不好好读书，整天的想着杀人杀人，你妈可告诉我了，让我管着点你，别在外面惹事儿。我妈说了吗？哎，我怎么不知道？三，坐，站，守。华妃，坐。想参加上海抗日义勇队吗？那当然了，我跟我同学都商量好了，只要找到上海抗日义勇队，我们就去报名参加。你看那些小日本多猖狂，一天杀他们几个，全片都是。那好，请我喝老酒。凭什么请你喝老酒啊？喝完了酒，我告诉你，上海抗日义勇队在哪？真的，华妃。我叫你回家没听见是不是？你信不信我现在就揍你。楚柳叔，您这脾气最近可有点反常，您要再这样，我可告诉凤儿，我让他管您。这是凤儿让我跟你说的，不让你在这儿练拳。行，你看我回去不收拾他。你敢欺负凤儿，我揍死你。大宝，懂了师傅。哎哎哎！你干嘛呀？干嘛呀？哎！裤子开了，我明儿还来。我告诉你们，我明儿还来。这国货公司一开张啊，营业额是嗖嗖的往上涨。哥，你看看，这个月国货公司带来的利润已经填平了龙记的亏损。我估计下个月咱们龙记肯定会扭亏为盈。国货公司现在经常是卖断货，各大工厂那是开足了马力拼命生产。哥，你知道这叫什么吗？这就叫乱世中的上海滩，为国货公司一枝独秀。一枝独秀才容易树大招风。这国货公司的生意越好，这心里越是七上八下。你不就担心日本人吗？咱们总不能像以前那样一退再退，一让再让吧？人家都打到家门口了，不这么做咱们等死啊。这次不一样，全上海市民都支持咱们。你放心哥，没有斗的勇气就没有争胜负的机会。过去咱们赢了，现在咱们一样能赢。小心为妙。对对对，小心。这几天我怎么没有看到建勇啊？最近他的情绪很低落。是因为他舅舅。自从董志恒出了事儿，他的情绪就不太好。最近还经常泡酒馆。王凤，王凤，以后我的闲事你少管啊，整天不是拉着我妈就是拽着你爸的，婆婆妈妈，我告诉你，我董华妃可以自己做主，用不着女人管。我就管，我偏要管，这是我的任务。今天你是不是吃枪药了？跟我撒野。你以为这还是在农场啊？你个野孩子没人管，由着性子来。这是上海，知霞已给我的权利，这个家就我说了算。你想上房揭瓦呀？敢不听？你是我什么人呢？你说了算？你真当你是我媳妇呢？你说什么？你再说一遍。我告诉你，我之前哪都是让着你，你别不知好歹啊！你要是再管我的闲事儿，我可就这……你想怎么样？好啊。你跟我把话说清楚了，你是不是看哪个女同学了？告诉我她是谁，我找她去。简直不可理喻！你再说一遍，我今天不做饭吃，你信不信？我不吃，我不吃了，行吧？从今天起，我不吃你做的饭了。这话可是你说的。呀！瞧你这样，你知道吓人吗？泼妇！董华妃，你太过分了吧你！啊！你敢跟你爸一样拿棍子打我？真打呀！就打你！今天我就打你！怎么着？董华妃，有本事你别回来！
们家孩子，说什么呢你？我不回来，我就不回来，我回来我还是傻子呢。你没看他手上那鸡毛掸子呀？他又欺负你了？跟阿姨说说呀，阿姨好帮你出气。他今天一回来就无缘无故的冲我发火，刚才你也听见了，他还骂我是泼妇，说我不可理喻。知夏姨，你说我是不是配不上他呀？胡说，怎么会配不上他呢？要是配不上，也是他配不上你。真的，可是我是真的喜欢花飞。这个阿姨知道，阿姨早就看出来了。我们凤儿呢，从小就对华飞好，喜欢华飞。阿姨也在心里一直盼着，有一天啊，凤能做我的媳妇儿。真的，真的。那万一华妃不喜欢我呢？我们凤长得那么漂亮，那么懂事儿，她凭什么不喜欢你啊？那我懂了，我会对她好，我使劲追她，直到她答应娶我。凤儿，等你到了阿姨这个年纪啊，你就明白了，女人这辈子呢，什么最重要啊？就是嫁个自己喜欢的好男人。你要是看准了，就得拼命追他，使劲追他，一直追他，千万别错过。一旦错过，就后悔一辈子。喝酒了没有？没有，我就吃碗面。哦，没有，我早就问了。真没喝，大师兄。就一点儿，不会耽误事儿。就一点儿。马上要出发了，黄老板知道你们喝酒了，非揍死你们几个。回去多喝点茶水漱漱口，听到没有？谢谢大哥。卖香烟喽！卖香烟喽！拿手一擦皮鞋啊！卖香烟喽！爸，还没休息呢。我在等你。又喝酒了？就喝了一点。是因为董志恒死了，你心里不舒服？我还是站着吧。把要说的话都说出来，别堵在心里。坐下。收吗？徒弟们累了。
带他们去逍遥吃泡泡澡，还没收呢。马上收了，马上收了。舅舅如果在他自己的名字下面画一横，而不是把票投给了你，也许他就不会死。不是也许，是肯定。如果他一直跟您斗下去，他会活得更好。我最后一次去看他，他还在算账，说是不出半年就能还上在恒通银行贷的那120万。这笔钱是你带给你舅舅的？是，是我主动带的。舅舅临走前的那天晚上，我去看他，说您让他多保重。那一刻，舅舅非常感动。他说他会好好的活着，他还得养足精神跟您继续斗。爸，我知道您恨他，可他是为您死的。您有您做生意的理念，做人的道理，可不论是做生意还是做人，为什么非得这么残酷？一个比一个心狠，一个比一个手辣。不是我杀你，就是我被杀。上阵打完一个又一个，没完没了，说是跟洋人斗，结果死的全是自己人。人为财死，鸟为食亡。无论是冠冕堂皇的正义，还是卑鄙下流的邪恶，结果有什么不一样？爸，你告诉我，这些你真能分那么清吗？我做了一辈子生意，还是头一回有人跟我说这些话。为什么会这样？都是因为这个世道。难道我不愿意踏踏实实做生意啊？我不愿意平平安安过日子吗？可是不行，我这一路走过来，也有一桩生意不是拼出来的。可是我不后悔。做人，我听你奶奶的，老老实实；做生意，我听你外公的，本本分分。也许有一天，我会被对手置于死地，可是我做生意的信念不改，我做人的原则不丢。只要我有一口气在，我就会跟所有的不公平斗到底。建友，这也是生意，是我和命之间的生意。董志恒死的值，起码有你记住了的。行动。惊动了他们，非炸了窝不可。
下一个。就吓死你，看你现在胆子大的，动不动就敢离家出走了，有本事你别回来啊。我本来是不想回来的，在澡堂待久不是挺好吗？可我这一摸兜，哟，走得急，一分钱没带，这不没办法了吗？就回来了。你也知道没钱呀，那你跟上妈妈要饭去啊。吃一堑长一智，我要是再走，我兜里肯定揣点钱。你还嘴硬是吧？你还气我？行，现在走，给你拿钱去。哎呀，姑奶奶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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我求你了，小点声。我妈。你也知道怕呀？刚才叫我什么？姑奶奶。不行，叫我声好听的，不然今天没完。那我叫你什么呀？四姨，哎呀，大姑，三舅妈，我这么信吗？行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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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信！你看我这都跟你长了一辈了，能叫的好听的我都叫，咱不闹了行不行？叫我媳妇儿。你说你这人怎么逼着人叫你媳妇儿啊？你叫不叫？叫不叫？不叫我可嚷了啊！知霞，叫！叫啊！啊，媳妇儿！你瞧你那样，咬牙切齿的，是发自内心吗？我怎么看你是心不甘情不愿呢？心甘情愿。真的，心甘情愿的。再叫一声，媳妇儿，好媳妇儿。没听见，再叫一声。媳妇儿，好媳妇儿。哎，不让你白叫。哟，肉啊！我专门给你做的红烧肉，吃吧。凡儿，你对我太好了，仗义，孝你爸。吃吧，饿死鬼投胎！哎，我告诉你啊，以后你要再敢离家出走，我五天不给你肉吃，绝对不会。记住了，记住了。看我干什么呀？吃啊！哎，吃吃。可怜男的。可怜我男的，带你公退过你，敲花子的，后宫你八个你死于了。何度も面目を失うことをしたことは我々の恥だ。后宫の兵士の命は大切なんだ。彼らは戦場で死んだべきでも、この人間やかの上海で
红男红女，俺三路三十六百个电话台。托付过的，卡付过的么？完了完了，小的都动都都小的我三万的，麻木那口，考公完难卡死路，送那来吧，全国前途个稀里糊涂。その信濃の大陸に我々が死ぬ丸を立てることになるんだ。君らはそれをもって大日本の偉大の死に迎え通してそう、そんなに言ったのか。エコさん、君は古くどこかの人間なの。君にはつくづくと失望したよ。だから実際の行動で今の情勢を変わるんだ。暗殺をすぐやめさせ、上海の抗日の義勇隊を殲滅しろ。この代償はちゃんと中国人に払ってもらう。はい、わかりました。